白色恐怖这个议题对我来说有一点遥远，白色恐怖这个议题蛮不熟悉的。这一次的主题白色恐怖对它的认识比较片面，我们在被教育的过程中，对于这些历史事实感到非常的陌生。我们在越了解这个故事的过程中，越会知道他们所经历的、他们所承受的，其实是我们现在人难以想象的事情。这样的一个大环境下的女性是怎么样生活在这个状态之中？我自己觉得那个家属这一块，各种社会案件里面，你如果不是当事者，但是你是当事者旁边的人，你会有各种不同的心情。人在什么时候会没有办法去讲话？就是知道他怎么讲，你知道一个词，可能老虎，你知道老虎怎么讲，可是你就是讲的时候，你就是没有办法去发那个老虎的那个音出来。从白色恐怖出来的那些受害者，其实他们的心境和他们对于想要表达的一些诉求和理想，其实几乎都是大同小异，他们都是为了要让社会、让人民变得更好。在这边的白色恐怖跟香港的不太一样，但我觉得身在其中，其实蛮能够连接彼此在一起。说是反派，大家直接联想到的可能会是坏人，但是我在认知反派这件事情上，反派就只是动机跟主角冲突的另外一群人而已。当我们感受到那些人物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够去好好的表达出他们在那时候的感觉，然后表达给观众这样。以一张白纸的状态，先去了解这段历史，然后发生什么事。可能每个不同的时期跟角色之间的距离，都会让我去想，为什么我们跟角色们会有这样子的距离？真的是因为时代的不一样吗？开始发现，其实我对这些历史脉络是有兴趣的。我找到了一个它跟现在这个时代的共同点，我也因此而慢慢的对现在的社会现况会多一点的关心。